旗，要来恭敬恭敬的五福宫，要来献身五帝，献给上帝的众神圣诞，先烧一个香，卖烧五香，信信烧的大好日子。而且要来向咱的刘进士来祈求，祈求会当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祝咱的刘世家比平常的平安，一道登去，大家拢会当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风调大吉，过当大赚钱哦，感谢谢谢。那么呢，今天你请我有这机会，有这疫情来到现场，跟咱坐坐坐嘉宾对面，三个个人，三个角落，想要感谢，要来感谢咱今仔日，咱刚开始，咱来请主当事的话，来面的感谢，感谢咱的张当事长、张顺霞当事长，面的感谢，感谢咱柯当事长、柯俊海当事长，感谢咱的苏当事长、苏俊和当事长，感谢咱的黄当事长、黄天条当事长，感谢咱的欧当事长、欧平丁当事长，感谢咱的苏当事长、苏连颖当事长，感谢咱的姚董事长、姚方向董事长，感谢咱的苏当事长、苏美春霞女士，感谢咱的苏当事长、苏主春大姐，感谢感谢咱的苏当事长、苏基忠大姐，感谢感谢咱的吴当事长、吴清炎大姐，感谢咱的苏当事长、苏明东大姐，感谢咱的苏当事长、苏金秋大姐，感谢咱的苏当事长、苏金德大姐，感谢咱的苏当事长、苏当贵当事长，感谢咱的苏当事长、苏贵良当事长，感谢咱的苏当事长、苏清勇当事长，感谢咱黄当事长、黄坤元当事长，感谢咱的蔡当事长、蔡玉秋当事长，感谢咱以上咱这一群的刚开始，咱的请主当事长哦，来，而且着咱的乐团团主小唐，要来唱我的今仔日咱的请主当事长，今天已经不管我们开偌济，今日了会使赚到来钱，先搁慢慢背，伊卖了嘛开袂济，后面是几代来甲伊扛过一代，慢慢唱咱的请主当。会当行东东好，行西吉好，会当修理三宝车，好做吉客，会当行东西趁钱，无人使行东北趁钱，稳当当。行东南趁钱，永远那么困难。做生意做事业，会当生意融通四海，财源滚滚一直来。做事业会当一步万里，各苦恼四分天，家也家里吃，一个大事平安顺时，个会当大趁钱哦。感谢，谢谢。来，而且代表咱的小唐，我们祝咱个流水嘉宾贵宾庆祝咱的平安，到咱去，会当吃日本的日靠，日日超赞又进步，会当吃日村的日村，代代吃着好家食，会当霸主团结师，趁钱拢总有钱出咯，感谢谢谢。来，而且我们来介绍介绍今仔日的恁个上个辛苦的恁幕后英雄，来自咱嘉义亚音综艺舞台秀，伊在阮的少年当个小。小唐说帅压力都七百空前了，说花了几十天了，大姐姐。